由周刊少年 Jump 的人气作品《黑色五叶草》改编的手机游戏《黑色五叶草 N 魔法地之道》，当初公开的时候就因为精美的画面备受粉丝期待。现在游戏已经在日本推出了，让我们赶快来看看。首先，画质果然没有让人失望，角色表情生动，相当还原动画风格，用了很多 3D 过场动画重新诠释原作剧情。主角雅斯塔的觉醒再看一次还是很热血。游戏进行采用传统 RPG 的方式，透过大地图移动可以前往各个场景，每个场景都做得很用心，像是主角的村庄、骑士团测验的城镇、黑色暴牛的据点等等都有还原，呈现出原作里独特的魔法世界。而战斗为回合制，原作中的角色们都会登场，我们可以指挥他们用各自擅长的魔法来战斗，并要注意属性之间的克制关系，打起来才会更流畅。另外，使用 SP 点数可以发动必杀技或是联系技，特定角色之间搭档的话，还会有特别的招式动画，像是雅斯塔和尤诺的联系技真的是太帅啦！还有许多挑战关卡可以刷练角色需要的素材，觉得战斗节奏太慢的话，可以把战斗调成最高3倍速，必杀技动画也能够调成简单版或是直接关闭，相当的贴心，推荐给喜欢黑色五叶草的粉丝哦。